《论语·里仁》第四原文注释翻译与解读。本篇重点谈论人，理是人的外在表现形式，人是理的核心。本篇章也是整部《论语》的重点篇目，集中地记载了孔子的人学思想。人不但是孔子学说的核心，也是儒家追求的最完美的道德境界。原文 4.1 子曰：“理人为美，则不处人焉得之。”译文：孔子说，居住在有人爱的地方最好。选择居住环境而不讲究仁德，怎么算是聪明？解读安德义解读认为，此章是孔子的环境论，我以为有道理，但我还以为生命成长应该从生命的内在开始，似乎这句话与古之学者为己，今之学者为人现问篇有关。实际上讲的就是人的生命的美好，要以内在的仁德修养为基础，离开对内在仁德的追求都是不明智的。原文 4.2 子曰：“不仁者不可以久处，曰不可以长处乐。仁者安人，知者利人。”译文：孔子说，不仁德的人不能长久的处于贫困之中，也不能长久的处于安乐之中。仁德的人安于人道，真正聪明的人一定会实践仁德。解读：对一个人而言，仁德的有无决定了他的生命状态。无论是贫困还是安乐，能够始终如一的泰然处之的人并不多。始终如一是生命成长之道。久处说的就是始终如一，讲的是心不被物役的道理。久处的概念在佛教中就是人的定力，能够做到久处是因为心中有仁德，而心中有仁德的人又会安于仁德，其行为就会利于仁德。至此我们就会明白，喜新厌旧、朝三暮四、朝秦暮楚的人往往都是内心缺乏真正仁德的人。人不是小善，而是大善，是一个人生命的定海神针。原文 4.3 子曰：“为仁者能好人能恶人。”译文：孔子说，只有仁德的人才能真正喜欢一个人，才能憎恶一个人。解读此章，孔子谈论的是仁德的人内心情感的体现。真正具有仁德的人一定是一个爱憎分明的人。中国的传统文化更多谈论的是人心，是人的品德修养，而仁德有无在有些人眼里是很难分得清判断得明的。人与不仁的界限实质上就是公与私的界限。仁者天下为公，心中装着天下苍生，以老百姓的幸福为己任。不仁的人心中只有自己，没有他人。因此仁者与不仁者对好恶的价值判断就有了区别。仁者所好恶也是天下人所好恶，不仁者所好恶却不一定是天下人所好恶。这一段鲍鹏山新读论语说得好，仁者的好恶以正义为前提，不仁者心中没有正义。所以不仁者未必有真爱，但却常常有刻骨的恨。被不仁者爱的人未必真可爱，被不仁者恨的人更未必真可恨，恰恰相反，倒有可能是一个正直的人。原文 4.4 子曰：“苟志于仁矣，无恶也。”译文：孔子说，如果立志于行仁德，就不会有恶行了。解读：仁是孔子终其一生所追求的理想，说的是人一心向善，恶就会减少。如果一个人一生中奉守仁行，自然就会无恶。钱穆老先生把此章与上一章联系起来理解说，仁者的恶也是基于内心的善出发的，所以无恶也是有道理的。原文 4.5 子曰：“富与贵，是人之所欲也，不以其道德之，不处也。贫与贱，是人之所恶也，不以其道德之，不去也。君子去仁，恶乎成名。君子无终始之间为人，造自比于世，颠沛必于世。”译文：孔子说，财富和地位都是人想要的，不用正当的手段获得，君子是不愿意安此富贵的。贫穷和地位低贱是每个人都厌恶的，不是因为正当的手段招来的，失去不掉的。君子离开了仁德，还怎么去成就君子之名呢？君子是连一顿饭的功夫也不能违背仁德的，仓促紧迫的时候是这样，颠沛流离的时候也是这样。解读此章谈的是孔子对财富地位的看法，告诉我们财富和权力地位都是人们想要的，但要君子爱财，取之有道，不可以不择手段。这也是仁者与不仁者在对待财富与权力地位上的区别。君子在于志于仁，所以不仅要养身，更要养心养德。而小人贪得无厌，是因为小人仅知道肉体快乐，只是一味的养欲纵欲，不知节制。孔子还说，富而可求也，虽执鞭之事，无以为之。如不可求，从无所好。述而篇 7.12， 这是仁者求财求功名的理智选择，不义而富且贵，与我如浮云。述而篇 7.15， 这是仁者对待不义之财的态度。子张曰，是见微致命，见得思义，既思敬，丧思哀，岂可已矣。子张篇 19.1， 这是得时考虑的标准。子曰，回也，其心三月不为人，其余则日月至焉而已矣。雍也篇 6.7， 这是仁者应该有的定力。原文 4.6 子曰，我未见好仁者，恶不仁者。
好人者，无以上之；恶不仁者，其为仁矣。不使不仁者，加乎其身。有能一日用其力于人矣乎？我未见力不足者，盖有之矣，我未之见也。译文：孔子说，我没有见到过真正爱好仁德而厌恶不仁德的人。爱好仁德的人会把仁德奉为至高无上，厌恶不仁德的人，他实行仁德的方式就是不让不仁德的事情施加在自己的身上。有哪怕一天的时间也把自己的力量用于实行仁德的人吗？我还没有看见要实行仁德而力量还不够的人。可能会有这样的人，但是我没有见到过。解读：其实这章记载的话语反映了作为老师的孔子心中的困惑。他所困惑的不是自己实行仁德的问题，而是对于他的学生实行仁德的困惑。修养自己的仁德这方面的理论，孔子的弟子不是不知道，但在实践中能得到老师认可的也就只有颜回一人。不过是三月不为人，而冉求居然会以力不足来推脱，孔子能不难过吗？我以为人是一个极为高度的境界，又是对人的美好情感抽象出来的境界，是达于理性的感性。通常的人对人情的感受常在感觉的层面，无法提高到理性的层面，而理性与感性则分属于形而上与形而下两个层面。所谓中人以上与中人以下的问题，对于中人以下而言是无法理解和体会人的本质的，那么实践起来也就会很难。而孔子在中人以上且有切身的体悟，自然会是我欲人斯人至焉了，与他人而言却是天壤之别。实质上这章说的也就是理论与实践的结合问题，古人的知行合一的问题。原文 4.7 子曰，人之过也，各于其党，观过斯之人矣。译文：孔子说，人所犯的过错与他是哪一类人有关，观察一个人所犯的过错也就知道他是什么人了。解读：关于识人察人的问题，孔子没少提及，但从所犯的过错来识人还是孔子的独到之处。人以类聚，什么样的人就会犯什么样的过错，同样从什么样的过错也可以看出是什么样的人。而人的差别还是体现在对人的认识与体悟上。原文 4.8 子曰，朝闻道，夕死可矣。译文：孔子说，如果能够早上知道事物的治理，即使晚上死去也可以。解读：孔子说这句话的时候，我猜想一定是在他晚年的时候。此言一出，孔子一定会非常的感慨人的一生。面对生命中已经不多的时间，孔子已经感受到时间的紧迫。尽管他一生学不厌教不倦，但生命终归有着时日。我在他的话语中感觉到他对人生的深深眷恋。这时我联想到孔子说过的另一句话，逝者如斯夫，也让我记起他的叮嘱，当人不让于师。孔子一生都是这样，身怀使命之感。原文 4.9 子曰，逝至于道而耻恶亦恶食者，未足与义也。译文：孔子说，读书人有志于探索真理，但却以衣食不好为耻，这样的人就不值得与他讨论了。解读：理想与现实，追求真理与生存的关系总是存在矛盾。既然志于道，就应该处理好道与衣食的轻重关系，志于道自然应该道重于一切，不义道才是真正的耻辱。在人的心中，关注的重点是不一样的。一个人如果真的以道为重，就不会注意到衣食的好与坏，而一个以衣食不好为耻的人，显而易见他关注的不是道而是物质。至于道的人更会注重精神价值，耻衣食的人更会注重物质的价值，这是两种价值观的冲突，自然这样的两类人也无法谈到一块了。原文 4.10 子曰，君子之于天下也，无事也，无莫也，义之于彼。译文：孔子说，君子对待天下的事情没有绝对的正确，也没有绝对的错误，能够适当就可以了。解读：我们把眼界放宽，就会发现生活当中很多的事情都是没有绝对的对错。孔子所言的无事也无莫也，也应该是指生活中的小事，并非大是大非问题。其实在整个人生中，我们是没有必要任何时候都要分个是非清白的，因为世界本来就是整体，是对立统一的，失去任何一方另一方都会不存在。比如物质与精神，有谁可以肯定的说究竟哪一个重要呢？我们常有人标榜自己是纯粹的彻底的唯物主义者，唯物主义者就好吗？不见得。更多的时候，一个人常常既是唯物的也是唯心的，唯心也不见得就是迷信，迷信的唯心主义者都是不懂得唯心的道理的人。在这里我们看到的不是孔子无原则，而是宽阔的胸怀与气度。原文 4.11 子曰，君子怀德，小人怀土；君子怀行，小人怀惠。译文：孔子说，君子关心的是道德修养，小人关心的是自己的田宅；君子关心的是法律制度，小人想的是实惠好处。解读：君子与小人是两个不同层面的人。
简单的看，君子注重内在生活，小人看重外表，君子看重精神的高贵，小人看重物质的繁华，君子所好无形，小人见不到无形的美好，只能关注看得见摸得着的东西。原文 4.12 子曰，放于利而行，多怨。译文，孔子说，按照利益的标准来行事，就会招致很多抱怨。解读实质上，孔子讲的还是处理生活中的事情要以道义为标准，而不是以利益为标准。按照利益标准处理生活中的事情的结果，就会是招致抱怨。原文 4.13 子曰，能以礼让为国乎？何有？不能以礼让为国，如礼何？译文，孔子说，能用礼让来治理国家吗？那还会有什么困难吗？不能以礼让治国，礼让又有什么用呢？解读儒家一贯主张以德治国，礼则是德治的要求，是人的外在形式，人通过礼表现出来。礼的作用在于规范社会与人与人之间关系的秩序，是人们共同认同的规范。它不同于法治，又不同于道德。礼再多，大家不自觉遵守也没有什么用。原文 4.14 子曰，不患无位，患所以立，不患莫己之，求为可知也。译文，孔子说，不要怕没有职务和地位，要担忧凭什么获得职务与地位。不要担心没有人知道自己，要追求让人知道自己的本领和才德。解读，位有社会赋予的地位，有人们心目中的地位之别。真正的位是居天下之广居，立天下之正位，行天下之大道，得志与民由之，不得志独行其道。富贵不能淫，贫贱不能移，威武不能屈，此之谓大丈夫。孟子，滕文公下。这就是大丈夫之位，使人知己知人自知是智者的三种境界。此章的现实意义就在于大学生的就业问题。大学毕业就是失业，似乎是普遍现象，也是人们的共识。其原因很复杂，抛开其他原因，很重要的问题就是大学生读大学的时候不懂得学习是要增长本领的道理。大学四年心为物役，总是追随潮流，喜欢明星意识，道听途说，花边新闻，唯独看不到生存需要本事。这正是问题的症结所在。当然与此相关还有社会问题、家庭教育问题、学校体制问题等等。原文 4.15 子曰，参乎，吾道义以贯之。曾子曰，为。子出，门人问曰，何谓也？曾子曰，夫子之道，忠恕而已。译文，孔子说，曾参啊，我的思想是贯穿始终的。曾子说，嗯。曾子出来后，同学们问他啥意思。曾子说，老师的思想就是中和术而已。解读，我以为此章孔子想要对弟子们说的是不变的东西或原则。孔子所言之道，有做人之道、教学之道、学习之道，这个道是孔子一生坚守的，是孔子保持不变的义。有人解释说，是曾子将孔子的道具体化为中语述了，是曾子对老师思想的解读，而我却认为是曾子片面的理解了孔子的一以贯之的道。如果从人这个孔子的思想核心来看，曾子的解读也许是对的，但我想孔子想要说的道含义应该更为广泛和深刻。孔子的做人原则是始终如一的，这是孔子的做人之道。孔子的学习之道是从实践中来到实践中去，这一原则也是始终如一的。孔子的教学原则也是始终如一的，那就是在要求学生做人基础之上的由于义。原文 4.16 子曰，君子喻于义，小人喻于利。译文，孔子说，君子讲道义，小人讲利益。解读义利的争辩，从生活到学术，自古及今没有停止过。此章孔子所言，对待义与利的态度，可以分辨出君子和小人。这个世界是一个整体，从整个人生来说，大致有精神与物质两个范畴。与人个体而言，物质与精神都不能倾向哪一个，对社会而言也是如此。所以，物质文明与精神文明要两手抓，两手都要硬。义与利也是如此，两者兼顾，协调发展，才是全人。如此看来，正应了孔子的那句话，君子之于天下也，无事也，无莫也，义之于彼。当然，对君子与小人的分别，还是看两者对待义与利的侧重程度。但不要忘了，过分的看重义与利，都会走入极端，其结果就会是公乎异端，私害也已。为政篇 2.16。 原文 4.17 子曰，见贤思齐焉，见不贤而内自省也。译文，孔子说，看到别人身上优秀的方面就要想着向他这方面看齐，看到别人身上不足的地方就要反省自己有没有这方面的毛病。解读，很多解读论语的人都把这句话翻译成，看到贤能的人就要向他看齐，看到不贤的人就要反省自己。我以为这样解读孔子有不足的地方。孔子作为一代圣人，既是识得大体的人，又是一个识得具体而微的人。
这张所反映的思想不乏传统的对整个人好坏的认识，但更重要的是，再好的人都存在缺点和不足，再坏的人身上也会有闪光点。从这一点出发，就更接近于孔子的思想了。我们今日教育方法上的不足，就是圣人式的教育，总是把十分完美的完人作为榜样和典型拿来教育学生，而学生因为这个榜样的高大全会感到自己与目标的距离太远，学习起来也就会感到困难，所以作为学生干脆对此等榜样置之不理。但是发展自己，提高自己，从他人身上一点一滴学习，却是很容易做到的。在教育的过程中能始终如此，一个人终究会成为一个接近圣人的人。因此，我对此章的认识，相较于他人的认识，就更具有现实的意义和价值。我坚信，原文 4.18 子曰，是父母己见，见之不从，又敬不为，劳而不怨。译文，孔子说，侍奉父母时，如果他们有不对的地方，要委婉的劝说，看到他们不听从自己的规劝，还要对他们保持尊敬，不违逆他们的心愿和想法，为他们做事也不要有怨言。解读本章孔子谈善待父母的原则。与父母亲人相处，最重要的是情感和亲情，而非信仰、价值观和原则。但遇到这些问题的时候，不妨婉言相劝，但不认同的时候，也要保持对他们的敬重和情感。遗憾的是，对待父母能够做到这样的人实在是太少，能够一辈子这样善待父母的人就更是少之又少。张祥龙认为己很委婉、很实际化、很隐约、不突出的情境化地来劝父母，应该是微笑的，很有道理。原文 4.19 子曰，父母在，不远游，游必有方。译文，孔子说，父母在世的时候，不要远游。如果远游，一定要告诉父母自己的去处。解读，在孔子那个时代，交通不便，父母年老需要人照料，长期远离家庭，父母就会失去照料，所以孔子才告诫人们父母在不远游。游必有方，也是说一旦父母需要，也好找到自己。原文 4.20 子曰，三年无改于父之道，可谓孝矣。译文，孔子说，如果父亲死后三年内没有改变父亲立下的规矩，可以说就是孝顺了。解读此章表面上说的是人孝的问题，实际上讲的是家族的持续发展问题。任何一个家庭的发展和兴旺发达，都需要在前辈人努力的基础上才有可能。社会的发展，国家和民族的发展，集体的发展都是如此。这其中包含了继承与创新的问题，无改父道就是继承，三年无改不是一辈子不改。社会生活中常常是一朝天子一朝臣，换了一个时代，换了一批鸟，换了一批鸟，换了一种歌谣，所以社会的发展水平总是很难前进，有的时候还要倒退。任何基业长青的事业都需要继承与发展，这是基本的道理。无改父道就是家族兴旺长青的秘诀，与孔子的人学文化相关的也是一样道理。原文 4.21 子曰，父母之年不可不知也，一则以喜，一则以惧。译文，孔子说，父母双亲的年龄不可以不知道，知道父母的年龄，一方面为他们的长寿高兴，一方面为他们日渐衰老而忧惧。解读本章说的是对待父母双亲年龄的心情，其情感喜忧参半，喜年高寿长，忧寿高日短。原文 4.22 子曰，古者言之不出，耻公之不待也。译文，孔子说，古代的人说话不轻易出口，以自己做不到为耻。解读说的是言与行的关系，古人做事不轻易承诺，害怕说到做不到会失信于人，今人却不这样，严格要求自己，夸夸其谈，夸下海口，做不到也不以为然。子路无素诺，闻道而不能行，耻公之不待也。礼人篇，耻其言过其行，献问篇。言与行的关系，还有说到做到，说到做不到，做到不说，光说不做，这些都需要在生活中细细体会。原文 4.23 子曰，以约失之者先矣。译文，孔子说，能严格约束自己却出现错误的人是很少见的。解读此章实质说的是自律节制对成功的重要。原文 4.24 子曰，君子欲讷于言而敏于行。译文，孔子说，君子要言辞谨慎而行动敏捷。解读还是言与行的关系问题，说话要谨慎，行动要迅捷。孔子告诉我们要少说多做。原文 4.25 子曰，德不孤必有邻。译文，孔子说，有道德的人不会孤独，一定会有朋友。解读，有道德的人总是会为他人着想，不会损人利己，自然会有朋友。原文 4.26 子游曰，事君数思如矣，朋友数思疏矣。译文，子游说，侍奉君主过分繁琐劳道就会招致羞辱，对待朋友过分繁琐劳道就会被疏远。
解读今日上下级的关系也是如此，总是不分时间场合的给领导提意见，就会招致羞辱，自以为朋友关系不错，总是说对方这也不足那也不是，就会被朋友疏远。自古亦然，